你是咖啡爱好者吗？每一天早上唤醒你的是闹钟，还是一杯香浓的咖啡？大家有没有过这样的经验？每一次觉得很想睡觉很累很想瘫着不要动的时候只要有一杯自己喜欢的咖啡或者浓茶深深的吸一口那浓郁的香气再慢慢的喝上一口立刻就有活过来的感觉然而很多人认为咖啡含有大量的咖啡因喝多了会导致心率加快、失眠、钙质流失，甚至是上瘾的问题，觉得咖啡有损健康然而并不是咖啡才有咖啡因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我们常常有吃到的食物，包括这个茶啦、能量饮料、hot chocolate 或者咖啡味的巧克力跟这个冰淇淋其实都含有咖啡因越来越多的研究证实只要控制好咖啡因的剂量，它不仅不会伤身，对我们的健康还有很多的好处接下来就跟大家科普一下咖啡因对人体的好处。首先呢，咖啡因有助于预防神经系统的疾病，失智症就是所有四肢相关疾病的总称阿兹海默症就是其中的一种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老年痴呆症通常都是发生在65岁以上的老人身上。由于没有根治的方法一般来说只能透过运动还有健康的饮食来预防它。心血管风险因素老化和失智症研究 CAIDE 用了30年的时间研究发现到每天喝3到5杯的咖啡有助于降低65%的失智症还有阿兹海默症的风险咖啡因还可以预防帕金森氏症。帕金森氏症跟阿兹海默症一样都是属于神经退化性疾病，而且一样是无法根治研究发现，咖啡因可以保护大脑避免恶化，而且咖啡因摄取量高低与罹患这个帕金森氏的风险有极大的关联第二，强化大脑，咖啡因可以增强长期记忆今天不管我们是拥有很好的休息，或者是缺乏睡眠，咖啡因都有助于提高我们的机敏度和警觉性。如果你是属于考试前临时抱佛脚的学生，那你就要听好啦。咖啡因可以快速启动短期记忆和反应的时间除了可以让你可以更机灵、更警醒以外，还有助于让你为学习做更好的准备。第三，提升耐力和增加运动表现。研究指出，咖啡因可以提升生理机能，对肌力、肌耐力以及考验速度、力量和敏捷性的高强度运动产生积极的影响也就是说，他们不需要花太多的力气就可以完成运动。所以下次健身房或进行高强度运动前，不妨先来一杯咖啡第四，降低罹患心脏病的风险。咖啡因有助于降低 PCSK9 的水平PCSK9 是一种在肝脏中生成的蛋白质它会抑制人体清除坏胆固醇的能力。当我们把这个 PCSK9 降下来过后，无形中就可以降低坏的胆固醇，从而降低罹患心脏病的风险。科学家也发现，每天喝2杯咖啡的人，罹患心脏衰弱的风险比不喝咖啡的人降低了大约30%第五，降低癌症的风险。很多研究表明，咖啡可以降低总死亡率，包括不同类型的癌症比如头颈癌、乳癌、子宫内膜癌、肝癌、结肠癌等等咖啡可以抑制细胞损伤，帮助 DNA 修复，并具有抗炎作用，从而降低癌症总的来说咖啡因只要控制好摄取的剂量，对健康还是有很大的帮助的。所以别再冤枉咖啡因了。我们也没有必要仅仅因为茶和咖啡有咖啡因就对它避而远之反过来我们应该学习如何在咖啡因对健康的好处和副作用之间取得平衡，这才是关键。希望今天这个视频可以帮助到你。我是 Fion， 下一个视频我将会为大家分享关于咖啡因的迷思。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拜拜。